就讲到这里，你是不是已经倦得疲倦？是不是还需要一些安慰？谢谢你，谢谢你一直这么关心我，一直这么想，希望能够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让你重新开始，重新开始。但我真的很想好好的去爱你，但我真的爱你，就讲到这里。你是不是已经觉得疲惫？